雪山秘境，四姑娘山双桥沟竟藏着小瑞士。这里是四川阿坝的四姑娘山双桥沟，被誉为东方阿尔卑斯。作为开发最完善的景区，这里集齐了雪山、草原、溪流和原始森林，四季变换，如同南欧风情画卷。第一站直奔海拔3840米的红山林，穿过针叶林与雪山群峰零距离合影，记得寻找小众机位，避开人流。接着打卡神寺布达拉宫的布达拉峰，公路旁的佛塔与雪山同框，随手拍都是大片。龙珠错的湖水倒映着干枯沙棘树，像天然盆景。珍珠滩的雪水在乱石间跳跃，如同散落的珍珠。最神奇的是五色山，阳光下岩层折射出彩虹光晕，宛如玛瑙项链。玩累了就来场5公里的平缓漂流，背靠雪山瀑布，全程30分钟，超适合亲子体验。春季山花烂漫，夏季避暑纳凉，秋日层林尽染，冬季银装素裹，四季皆美。观光大巴直达各景点，返程可随招随停，记得做好防晒，备些零食。这里可是适应高原反应的绝佳首站。